男人看着炮弹在洞口前爆炸，士兵汇报已经是极限轰炸距离。大白旗的一把夺过电话，一整天都轰炸不到山洞，躲在里面的日军屁事没有。一旁的士兵们都无比疲惫，如果傍晚还不能逼出残存的日军，他们只能从别的地方绕过去，这是为数不多的好消息。现在是1945年的8月，这座菲律宾岛上的日军都被他们包围，山洞里的日军顶着伤病和饥饿苦苦支撑，不愿承认快要战败的事实。这时一辆车上下来一名军官，干净整洁的他和士兵形成鲜明的对比。小帅负责接管这片战场，大白指着山洞里躲藏的日军连队，小帅生疏地接过望远镜勘察，随即下令亲自带队肃清残敌。大白以为自己听错了，小帅再次下令进攻山洞干掉日军。士兵闻言嘲讽，愣头青小帅，他们只是美国步兵，不是日军神风突击队。一旁的沃特对小帅更加不屑，他可不打算执行死亡冲锋。暴怒的小帅训斥他服从上级命令，大白点头示意，沃特才不情愿地站起。大白希望他能同情一下兄弟们，他们已经在这守了33天，疲惫不堪。小帅嘴上说着理解同情，但大白只要服从他的命令，现在要做的就是冲进山洞干掉敌人。大白不解，为何他要急着进攻山洞，杀了他们战争也不会结束，不如先好好休息再做打算。但小帅坚信可以在一个小时内干掉他们。大白觉得小帅说的太过容易，这是战争，不是踢足球。他一眼就看出小帅既没挨过枪子，也没有杀过人。小帅没有听进劝阻，干掉日军对他来说绰绰有余。随后他吩咐士兵们穿好衣服，准备动身去杀小日子。坐在地上的两人小声嘀咕他，小帅听到直接开骂。No sleep and no guts, which is it? You're tired of killing Japs, is that it? Or have you just got no stomach for it? 沃特反驳软蛋的名称，两年里他们见过太多死人，下半辈子也不想再看到死尸。他们可以为了小帅大开杀戒，但别指望他们会为了杀人欢呼。小帅没有继续说下去，他拿起望远镜再次观察起目标地点。此时已经来到傍晚，士兵在脸上抹上了泥巴，小帅还在紧盯着山洞的情况。他吩咐下次炮击过后就开始进攻。大白还是上前劝阻，可以绕过去，洞里只有20名孱弱的小日子。小帅愤怒一整个排，不是厌战就是胆小鬼，他不可能改变主意。大白终于绷不住这个愣头青，他怒骂小帅只是刚毕业的军官，只能靠伤病的士兵获取战功，所以不愿放弃这次机会。被揭穿的小帅怒吼服从命令，大白气得狠狠扔下头盔，到底要杀多少人才能满意？ Offhand, I'd say all of them. No matter who they are or where they are, they're the enemy, they get it. First day of the war or last day of the war, they get it. 大白得到答案不再多说，小帅取手雷时不小心将望远镜摔倒在地，突然时间变成早上，一名日军将望远镜捡起喊到山立中尉。这时小帅转过身愣在原地，他看着附近的日军头皮发麻。接着一个箭步远离这群日军，他害怕的一路狂奔到山洞前，一名士兵朝他不停扫射，惊恐的小帅躲在石头后，那居然是个美国士兵。士兵不停朝远处射击，小帅转头看向身后，日军忽视他，朝着洞口火力压制。这时他猛然看到铁盒上写着克雷吉多尔岛，这里是菲律宾的西北部。小帅小心翼翼地来到山崎面前，他夸赞山里实在大大的勇敢，独自冲锋到美国人面前。小帅惊愕地问到洞里，山崎回答里面只有20-30个伤病的美国人。此时小帅再蠢也知道怎么回事，他突然变成了小日子军官，原本洞里的人也变成了美国人。他愤怒地抓住山崎问起时间，当听到时间是1942年5月4号时，小帅震惊地倒在地上，明明应该是1945年8月份才对。还没等他搞清楚状况，一个日军上尉来到他面前，小帅不停解释自己不是山立。正当他想喊出本名时，上尉眼神凶狠地盯着他。小帅见状连忙起身道歉，上尉不再计较，他吩咐山崎准备进攻，既然炮轰不成，他们就强攻山洞。随后开始勘察山洞情况，小帅向山崎确认里面都是伤残的美国人。山崎表示那是他亲眼所见，得知自己人要被进攻，小帅劝说上尉他们可以绕过这群美国人。上尉勃然大怒，八嘎压路的山立，皇军是不会绕过去的，他们要毫不留情地消灭美国人。小帅还在解释他们已经是残兵败将，上尉暴怒下级就要服从上级的命令。小帅大声拒绝，被上尉一把扇倒在地。这一切情景都无比眼熟，他根本无法阻止上尉的进攻，就像大白无法阻止小帅一样。这时士兵开始发动进攻，小帅起身拦住上尉问道，杀死山洞里的人能缩短战争时间吗？到底要死多少人才能满意？上尉的回答让他惊掉下巴。 I would say all of them. I don't care where they are or who they are. If they are the enemy, they are to be destroyed. First day of the war, last day of the war, we destroy them. 小帅意识到这都是他说过的话，突然他看向地上的望远镜，伸手捡起来时又变成了晚上。他惊讶地确认自己回来了。小帅正想和大白解释刚刚的事情，突然士兵收到上级的电报，总指挥部的上校来电，今天早上空军给小日子投了原子弹。大白兴奋战争会在几天内结束，众人欢呼终于可以撤退了。小帅却直勾勾地盯着山洞，穿越的体验无比真实。他脱下帽子终于想通，急功近利的心让他使人命为草芥。这件事情过后，小帅再也不想经历战争了。